我是林军，我是一名机器人工程技术人员。我的日常工作主要围绕机器人的产品研发，主要涉及产品策划、方案制定，以及技术评审、产品设计，还有一些产品开发。我们有保洁机器人，有智能服务迎宾机器人，还有一些巡逻的机器人。笨笨同学，在呢。你可以做什么？我能为你测量体温、指引带路、配送小件，还能为你解惑哦。目前主要是在福建市场，那还有一些在海外的、国外的，我们也有很多市场应用。智能服务机器人的创新产品，以安全、低成本、多元化智能作业替代危险、低效、枯燥的重复劳动，积极地推动了传统行业向智能化转型和服务，推动了经济结构升级和优化，拉动了社会经济的快速发展，